在丹佛斯换热器中国的管理道路上，我们长期坚持文化迭代的管理方案，持续地打造高效的团队。在工厂运营方面，我们坚持卓越运营的道路，在自动化、数字化和智能化方面长期加大投入，保障工厂长期持续地交付高绩效的结果。卓越的质量、可靠性和创新是我们赢得客户的方式。工厂基于质量优先的智能制造，实现了物料和过程的全面管控，全自动的柔性化生产，年产能超过300万台，满足来自全世界100多个国家、数千家客户的需求。富有经验的行业专家持续钻研切焊板换的制造技术，不断创新，精益求精。海盐工厂不仅是嵌焊式板换全球最大的生产基地，同时也是嵌焊式板换的产品管理与研发中心。在这里，我们拥有完整的产品开发团队以及全套的产品设置设备，可以覆盖产品定义到开发到整个量产的全生命周期管理。同时，这种工厂与研发中心相结合的模式，可以使整个供应链团队与开发团队紧密结合，高效协作，使得我们的产品组合得以不断的推陈出新，满足市场对于新型制冷剂以及客户对于越来越高的系统能效的要求。